全不全頹廢？我問我想法太浪漫，會否吃虧？我問我可有去學習勤勞螞蟻？問到就快虛耗了一世，但我無法攀上美滿階梯。要習慣被金剛圈牢牢控制，訓練到沒有思考，適應這時勢，努力交學費，無奈也被淘汰，教我怎麼上樓梯。成功的方法怎複製？懷疑青春一早瓦解，懷疑青春是個病態，存在世上人不過是個買賣。人懷疑出身到心有鬼，懷疑出身我已腐壞，不停不快。頭翼已撞破，便要學會乖，放低小我會似羊群愉快，遙望往日美麗與就要被活埋，誰都不可破解。我被按下加速，按下急速衰老時間掣，拋就拋對，面對初心時我會漸慚愧，要被逼實際，尋夢嗰份昂貴，是我思想太無稽。人生只可以給消費，懷疑青春一早瓦解，懷疑青春似個病態，存在世上人不過是個買賣，懷疑出身到心有鬼，懷疑出身我已腐壞，不停不快，頭翼已撞破，便要學會乖，放低先我會似羊群愉快，遙望往日美麗已早已被活埋，誰都不可破解。Why do I always say the Mandarin version though? 懷疑很多都不理解，何時青春背上10屆，還被嚇壞，逃出去代價太大，常人只得一種注解，還誰死掙扎太自大，齒輪一塊。明白我沒價值去被了解，要私奔到最無人地帶，逃避要合作地轉動偉大巨輪，平躺於新世界。